这偏心的大旋风鹦鹉多气人！我寻思把这两个大的崽子拿出来，让它喂小的。它听着动静了，这大崽子一叫，它又来喂来了。就乐喂这两个大的，这小的饿的直叫唤，也不喂。去，回去喂那小的去。就乐喂这俩大的，你说这树都喂，留骨太喂，有点撑爆了。去，回喂小的去。